大家好，欢迎回到北欧老吴的频道。今天是会员专享的周末漫谈。那么今天我们继续延续我们之前的看图说话。我再次强调一下，我们这里用的插图是这位师兄或师姐萤石陪你禅中说禅，他在知乎上的这个插图，版权是他的，我们这里只是借用一下。那么这是第90个的插图，中音段结束时间的辅助判断。那么中音段禅师在他的这个文章里面多次提及，也就是说，你简单的把这个中音段理解成这个中枢震荡段也没毛病，或者说也简单的这么理解也可以，就是它现在没有方向，可上可下，在一个区间之内。那么禅师在这里呢，呃，用这个布林通道这个指标，大家应该都知道，这个像一个通道线的这种东西，它叫布林通道。那么它用这个指标来辅助判断这个中音阶段结束的这个时间。我们来看一下，更有效的是对第二买卖点的辅助判断。一般来说，在进入中阴阶段，上轨和下轨就是这个通道的话，有一个上面，有一个下面，上面的就是上轨，下边就是上轨，中间还有一根线，对吧？就是中轨。这个布林通道默认的参数的话，这个是20。如果说你用的是日线的话，那它就是20天均线。其实这个中间这个线就是均线。一般来说，在进入中阴状态，上轨和下轨都会有滞后的反应，也就是等第一次回跌或回升后，再次向上或下跌时，上轨和下轨才会转向，而这时候转向的上轨和下轨往往成为最大的阻力和支持，使得第二类买卖点在其下或其上被构造出来。这里就是用这个布林通道来判断这个辅助判断第二类买卖点，对吧？那么前面这个如果说4335是第一卖的话，那么它一个下跌，然后一个反弹，到了这个通道布林通道的上轨附近，那么前面这里是碰到了这个布林通道的上轨，那么这次反弹并没有碰到，然后它这个里又有一个箭头，当然我们用这个 MACD 来辅助判断的时候，需要出新高或者出新高或者出新低时候才好用这个布林通道，这个 MACD。但这里面的话，这位师姐或师兄在这里用那个画了一个箭头，可能是指就是这个 MACD 的这个柱子的面积啊，然后这个快慢线的高度都比前面的要低或者要弱。用这个 MACD 也是一个辅助判断这个背驰的一个方法，但是这里禅师主要讲的就是这个布林通道，对吧？你再次前面这里这个一脉这个里是碰到了布林通道上轨的，你下去之后再上次上来，并没有碰到这个布林通道的上轨，反而形成了一个阻力，所以说你可以利用这种方法来辅助判断二脉。那么又说了一个位置，就是这里一个例子，就是上海大盘6004点时形成的第二类卖点，对吧？就是这个6004。还有个例子就是6月20号那天的第二类买卖点，就是这个6月20号。那么这个6004这里其实类似，这个6124如果说是一脉的话，这个一脉从上轨，你发现没有？它是从上轨这个线的位置往下砸，然后到了下轨这个位置得到支撑，然后一个反弹，然后又到了上轨附近，并没有碰到上轨，然后开始出现下跌。所以说，你利用这个通道线的话，就是在上轨线和下轨线你这里找支撑和阻力也是可以的，对吧？你可以每一个，而且它这个通道线在每一个周期上都可以这么用。好了，我们继续往下看。还是第90课，就是今天的那个插图啊，全是都是跟中阴阶段时间的辅助判断有关系，都是这个布林通道。然后个股这里又找了一个个股是日线，紫光股份000938是一个经典的例子。9月14号的第一类买点还是卖点？我看一下，第一类卖点9月14号，第一类卖点。10月8号第二类卖点太教科书了，我们看一下怎么个教科书法。这是一波上来到了这个9月14号这一天就顶到通道线上面了，然后一个回落，然后又上去又下来，
就这个再次反弹的这个位置没有突破前面的高点，对吧？就是一个二脉。你看它的通道线也是刚好在这个通道线这个位置形成了一个小的上影线。就是这个通道线的话，这个布林通道，也是一个不错的一个辅助判断，就是一个不错的这个辅助工具。大家也可以在自己的图形上都加上这个通道线。那么，如果说你用这个 MACD 的话，对吧？就是这个，因为它再次下，因为它没有出现高点，所以这里我们一般是不用 MACD 来判断，MACD 是主要是辅助判断出新高或者出新低的时候，所以这里 MACD 并没有很好能抓到它这个位置。所以说这是这个紫光股份这个例子，然后我们继续往下看，华润39也是日线000999的10月10号。第一类卖点以及11月6号第二类卖点，同样教科书这些例子太多了，而且在不同的级别中都一样有效，对吧？他又阐释提到了这个通道线或者这个方法，在你看的日线或者60分钟、30分钟、5分钟、15分钟都可以，就看你的这个交易周期或者你观察的周期。那么我们看它也是往上去到了这个通道线的上面，然后顶到这里。然后受到了阻力，然后开始下来，又得到通道线的支撑，然后再次上去，不能够再次碰到前面的通道线，或者说碰到但是不能够突破前面的高点，就会形成阻力，然后下来了，对吧？所以这是判断二买或者二卖的一种很简便的方法吧。如果说你不愿意去观察它的这个内部结构的话，对吧？有的时候，比如说顶到通道线了，也不是代表100%就要下来，因为这里比如说给你一个事件驱动。或者说第二天要出财报，一个跳空高开往上走也可以的呀，对吧？所以说这个通道线只是帮助我们来辅助判断。如果说你其他办法你如果觉得麻烦的话，继续往下看，万科 A， 这是周线。注意，有人可能说本 ID 上面那两个例子都是自己的股票，那肯定对。其实别的股票更准确，例如这个000002，这股票够大众情人了，就是这个万科 A。请看它的周线，40.78元那周，看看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竟构成了周线的第一类卖点，就是这个40.78，对吧？它也是前面这里其实是有一个，但是它这个是一卖，在这个之前举的那些例子都是二卖。我们看一下它这个一卖，前面这里是有一个所谓的次高点，一路上来，你看它这个在这个20天一直沿着20天。或者说沿着上面这个通道线一直上来，然后到了这个位置之后，然后这里可能是受到了什么打压呀，还是说内部结构已经很饱满了，然后出现了一次回落，然后再次上去，哎，突破了前面这个次高点的位置，但是呢，顶到了通道线上，这就很有意思了，得到了这个阻力，然后当然了，它也是出现了背驰。如果说我们用更多的方法来分析的话，所以说这里其实是一个盘整背驰嘛，然后有这个布林通道给你辅助判断的话，那你基本上能抓到这个一脉这个位置。那基本上一脉之后就是出现盘整背驰之后，它就是一波大的下跌，对吧？然后它这里也用了这个 MACD，这里就可以用 MACD 了。那么你看它这个这个一脉这个位置的高点，明显比前面的这个次高点柱子的这个长度、面积，还有这快慢线的位置都是弱的，所以说这个一脉反而我觉得好抓一点，因为也有可能是我用这个 MACD 用的这个比较多，比较习惯用 MACD 来抓这个背驰点。那么一旦出现二脉的时候，其实反而不好抓。我一般都是利用它的内部结构，只要还有就是黄金分割，我们之前说的一个反弹到了二脉这个位置，我们是用有3个位置。0.382、0.5、0.618，对吧？看它具体到哪个位置，到了位置之后，我们来观察，哎，先有没有顶分型，然后再看它的内部结构够不够饱满，是不是内部有背驰了，以这种方法来确认这个二脉的位置。如果说简单的，如果用布林通道也能够把握的话，当然没有问题，对吧？所以说这就是不同的人有不同的方法。再看，还是这个第90课的插图。一般来说，某一级别的布林通道收口，就意味着比这低级别的某个中阴过程要
要级别扩展或结束了，一般都对应着有相应的第三类买卖点。下面这个例子，请好好研究一下，里面还有下午说的那条下降通道，这就是下降通道。可以看到，现在离这个上轨有多接近？它这里就是指的这个位置，30分钟。它现在图形是30分钟图形，然后这个布林线的话，在这个位置，它收口收的非常小，你发现它这个区间特别小，就是说，一旦这个布林通道开始收口的话，那么就是说它的次级别或者说次级别，或者说比它低的级别要开始出现变盘了。那么你如何来判断一个通道线或者一个通道是要继续震荡还是要变盘呢？那其实要降低周期的，对吧？那么利用布林通道的话，你就是看它是不是要开始收口了。那么这个口越来越窄，说明这个震荡区间越来越小，那就面临着要变盘的一个情形。好的，这就是第这个90课这些插图。我们继续往下看，我们平时做的这个周末复盘。过去的这周是这个终于出了一个数据，就是 CPI 数据。那么这个 CPI 数据的话，是比预期的要那个低的数值，也就是说通胀的压力没有那么大。那么给了这个美联储下周，也就是29号10月29号周三，有这个下午2点有他们的这个利率决议，还有2点半的这个大记者会。给了他们这个理由了，因为其实这届的美联储或者说鲍威尔他，担任主席的这2届吧，他都告诉你他要看什么数据了，对吧？就是看数据，就是 CPI 啊、PCE 啊、什么那个就业数据啊，就这些东西，对吧？他其实打的是明牌，那么市场就知道他，因为他不会，他说过很多次，不会给市场带来很大的意外的，不想让市场觉得我做的决定都是让你们觉得意外的。对吧？所以说这也让市场知道了啊，他要看这些数据来决定是否降息。那么市场其实已经替他做了决定了。现在这么涨的原因，就是因为已经这个 price in 了，这个下周要降息的这个事儿。而且不但下周12月份的这个利率决议的话，也是市场也是期待的要降息的。所以说呀，那么还是要看它这个降这个25个基点，基本上是大概率。但是呢，还要看它在这个答记者会上会不会有更多的消息，是偏鸽呀，还是偏鹰啊，对吧？是偏强硬啊，还是偏温和呀？看它这个还是对这个12月份的一个展望，对吧？还有对现在，因为现在没有更多的数据嘛。虽然说10月31号说是要出 PCE 数据，但是不知道到下周五的时候，美联储就是美国政府能不能够开门嘛？因为现在美国政府不是还在关门嘛，一直都20多天了，还在这个谈判之中，还在两党还在这个争夺之中。那么什么 GDP 数据啊这些东西都不一定能出得来，所以说还是需要关注。那么最重要的还是他们这个在讲话，讲话比这个决议更重要了，因为这个基本上都板上钉钉了，肯定要降25个基点。好的，这是这个在宏观上。那么下周更重要的是，就是这些大的公司，尤其是七姐妹里面这些大科技公司要出财报了。我们先看一下，这是10月28号周二，有一些现在关注度比较高的反而是这个 UNH，这个关注度比较高的原因就是因为巴菲特的公司还有一些其他大的机构入股了这个保险公司，现在这个也是从低点爬上来不少了。那么大家就是手里有的话，也要关注一下周二的这个 UNH，然后这个周三的话，那就更多大科技公司了。那么有波音在盘前，对吧？然后还有这个谷歌盘后，然后 Meta 盘后，微软盘后，星巴克，这都是盘后的。所以说周三的话，这个大科技公司更多一些。然后周四盘前有一个比较重要的，或者说这个关注度比较高的这个艾利丽减肥药公司，对吧？这是市场关注度比较高的。还有这个盘后，亚马逊、苹果，还有 Coinbase，Strategy，就是那个做比特币那个。然后这个，所以说呀，周三、周四，这是2个比较重要的，尤其盘后很多大科技公司要出财报。那么周五的话，就是一些石油公司的。好的，这是这个跟财报相关的。
那么赶紧来看一下我们要这个复盘的这个标普的话，因为在周五做直播的时候我简单说了一下，没有说的很详细，我们再看一下吧。现在就是什么情况呢？就是这个月线上，月线上其实还不太明显，就周线上非常明显。月线上现在还没有顶分型，对吧？你只要没有顶分型，你都不用太担心，尤其大周期上，想要任何的转折都要有顶分型或者底分型。你看这里出现顶分型的时候，你再担心都来得及。现在又是这个慢慢往上爬的状态，这是个月线上，看一下它的次级别周线3491。A 中枢、B 中枢，为什么说周线上意义更大呢？因为周线上之前是出现过一个很强的顶分型的，这里出现过一个很强势的顶分型，但是后面两根 K 线先是一个包含关系，然后本周的话是直接突破，对吧？所以说，出现顶分型之后，不是说要100%就要回落成一笔的，你还要跟踪它后期的。所以说，它把这个顶分型给打掉了。周线上又没有顶分型了，那么现在又是一个中继的顶分型向上一个延续。中继顶分型出现原因就是它的内部不够饱满。你发现我的本周期周线上这个顶分型被打掉了，其实就是内部还有向上的一个动能，它动能没有衰竭，它就可以继续往上涨。这也就是为什么你不能够单看一个周期，对吧？一定是多周期那个动态的立体的来看。好的，那么针对第二个中枢，还就是一个这个中枢震荡，如何判断中枢震荡结束呢？就是三买和三卖。禅师很早就总结出来了，已经告诉我们了。禅论告诉我们，这个要中枢震荡结束，要么是出现三买，要么是出现三卖。没有出现这两个之前，那它就可以继续中枢震荡，或者说这笔还没结束。这笔结束了，就可以来选择方向了，对吧？要么是这个回踩一次，不回到这个中枢里面，给一个三买，再继续上，甚至是砸穿这个，给一个三卖，对吧？现在这个你首先要判断的就是这段结没结束嘛？为什么我们一直盯着这段的原因，就是因为它的内部还在继续生长。看一下日线，这就是在周五我们直播的时候分析的，4835进入段有中枢，然后离开。我们当时还比较了一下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的这个空间，现在再比较一下，就是看一下这个离开段有没有背驰，对吧？那么等比例在7076，也就是说这段涨到7076跟前面这段的空间是一致的。但是呢，虽然说现在没到7076，你说它背驰，但是不行啊，它必须要结束。它结束你才能比较空间。现在我们来比较就是做一个预期嘛，做一个这个预判，或者说做一个完全分类。我看一下到现在在哪个位置了，是力度强的还是力度弱的？我们需要用这个工具来比较一下，对吧？但并不是说现在就已经背驰了要掉头了，所以说一定要知道我们来比较的目的是什么。好的，那么这段结没结束呢？那你又要看它的内部结构了。这就是为什么我们一直要多周期观察。那么在这个日线上的话，现在还没有出现，因为前面这里是出现过一次非常有希望的回落一次，就是因为这个10月10号特朗普又发推要跟中国这个要加关税，造成了当天一个快速下杀。但是快杀反而是牛市的一个节奏。如果说出现一个阴跌的时候，你反而要害怕了。这种慢慢的往下跌的时候，你反而要害怕了。没准每天来一个加速下跌，对吧？但是这种一次性的当天一个快杀的时候，你反而不害怕它，因为牛市的节奏就是快跌慢涨。所以说你掌握这个节奏，一旦出现快跌的时候，反而你会很兴奋，因为你就知道又可以买便宜货了。那么你在它上涨的过程中，它的小周期出现背驰的时候，你是要去做减仓动作的。你说我拿着不动可不可以？当然也可以了。你如果说你有这个定力，可以拿着一直不动，对吧？那是没有问题的。但是很多人拿不住啊，对不对？拿不住的话，你就可以拿出一点仓位来。他给了你一个明确的顶分型的时候，我说先减一点，对吧？然后再利用小周期的30分钟、60分钟出现背驰的时候，甚至是带中枢的这种背驰的时候，我再买回来，对吧？这样的话，利用这个小周期，我做一做短差。但是短差操作毕竟这个难度是大的，你如果说没有那个能力的话，你就拿着不动也没有问题。那么现在又是
本周五又出了一个最高点6807.11，然后还是一个带跳空缺口的一个这个上涨。下周首先看这个缺口是不是要被补了，还是说继续往上走？那么就还是要盯着这个顶分型。但是呢，这个缺口已经是之前也出现过很多次缺口，你看这里也有缺口，这里也有缺口，这里也有缺口。我们讲过缺口的类型，对吧？在底部的时候一般都是突破型缺口，然后呢，我们一般讲的是缺口是这样。打个比方，这是3个缺口，对吧？那我们之前说过，底部的缺口一般都是突破型缺口，中间这个缺口叫中继型缺口，在尾端的缺口我们叫衰竭性缺口。一般这个衰竭性缺口和这个中继性缺口都会被补掉的，尤其这个在大周期上，就是日线以及日线以上的缺口，像这两个缺口往往都会被补掉。所以说，你可以利用这些缺口来这个辅助判断一下它这个回撤的位置。有的时候可能刚刚把这个缺口补了，哎，它就可以继续上涨了。所以说，缺口是否被补掉，也是一个来辅助判断这个多空的这个争夺的这个位置。好的，这是针对这个日线。那我们简单的看一下其他的，先看一下黄金吧。黄金我们在频道里面分析过几次，但是大家问的不多。我们这个周末漫谈的时候也讲的不多。但是呢，我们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在这个中枢震荡的时候，我们是分析过它的，尤其是尾端这个位置的时候，你去看一下我们在频道里面这个时间段的这个视频。为什么这个位置比较特殊重要呢？我们看一下这个中枢震荡，1、2、3、4、5、6、7、8、9，刚好是9段升级的。它从前面上来的时候是一个4中枢啊，从这个1810的时候，1中枢、2中枢、3中枢、4中枢上涨啊。然后等到第4个中枢的时候，我们分析过，在这个位置我们说，那如果说震荡出9段的话，那就升级了。它一升级，证明这个意味着什么呢？意味着前面3个中枢全变成金融段了，然后它完全可以继续往上生长的。那么市场也是这样，借用禅师的一句话，就是教科书式的第9段升级之后的往上走了。所以说，而且你看它的这个 MACD，看到没有？看到没有？第9段刚好是在这个零轴启动的，所以说任何一个从零轴附近上下一点点都没有关系，启动的这个上涨往往力度都是非常强的，往往都是单边段。一旦出现这种情况的话，一定要重视，因为你这个震荡的时候，可能它这个区间并不大，5%左右的一个震荡区间，对吧？那么它从这个震荡区间一旦开始脱离这个区间，27%呀，对吧？那很多人是震荡的时候天天在这操作，然后呢，这个开始突破了，反而这个拿不住了，那后面大的空间吃不到，那这是最难受的。可能在这里做的时候，你可能反而做不好，然后一旦出现离开的时候，你反而这个没在里面，这就是很大的问题。所以说，任何从 MACD 零轴附近启动的这个走势一定要注意，一定要关注。那么它往往都是一个单边的一个状态，那么单边段是最爽的了。那么现在黄金是个什么情形呢？虽然说它最近是出现了一个挺大的一个回落，我们看一下从最高点回落将近10%吧，但是呢，这个回落我们看一下周线上就知道了，周线上它这里有一个大中枢，针对这个大中枢，其实这是它的离开。这里是有过回落的，但是都不够比呀。所以说，针对这个中枢，我还没有一次有效的回落呢。那么你如果说用黄金分割从这个起涨点的话，它完全可以杀到3400，给一个300，然后再打高点也可以，对吧？所以说，当然了，很多人的资金量是不一样的，可能买黄金，尤其好多人是那个资金量非常大的，买实体的那种黄金，那么可能这个回调10%可能就受不了了。但是，从图形上来看的话，有大的回撤反而是你进场做多的位置。那么现在日线上是已经回撤了有6天左右，但是呢，这6天并不构成回落一笔，
我们可以简单再看一下它的内部。内部的话，这是一个明显在这里做了一个中枢啊，对吧？1小时上现在是有一个中枢了。前面它这里的话，这是如果说高点在这里的话，就是一个下上给了一个二脉。如果说你用禅师刚才讲那个布林通道，你可以加上布林通道看一下。那么我们这里的话就是，这个简单看一下，对吧？一个二脉之后下来，然后在这里震。所以说，针对这个中枢，就看它下周怎么选。它可以在这个往上突一突到这个200和120均线这里，也就是4200到4150、4175之间这个位置。如果说冲到这里冲不上去了，看看是不是要掉头。因为这个结构现在还不够饱满，这个下跌结构还不够饱满。如果说再打一个低点，跌破这个位置4002.89的话，那基本上就是有背驰的话，对吧？那基本上这个的下跌调整可能结束了，可以继续向上，因为它日线上可以回落够一笔了，对吧？你也可以从这个起涨点这里，刚好在这个4002下面一点3972是0.382。如果说刚好踩到这里，也是这个，可能是到了美联储的利率决议了，对吧？看一下，如果说美联储那边继续降息放水的话，是不是会这个刺激，这个大家做多黄金？那它有希望可以再去上去。那么要注意，这个是9段升级的中枢，它2次回落反而是3买。针对这个下面9段升级的中枢的话，它2次回落是3买，因为它的级别是不同的，要注意这点。好的，这是这个黄金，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个 VIX，在上周做复盘的时候，这个 VIX 基本上就在这个位置。我当时说，它这个 VIX 最好是要压到这个120天和200天之下，那么这个对股票那边来讲的话，才可能更稳当一点。然后甚至这个 MACD 也是最好能够给它压到0轴以下去。你看，压到0轴以下之后，它基本上都在0轴以下的，然后指数那边也就是慢慢往上爬，对吧？慢慢涨的状态。所以说现在还没有这个完全，这个虽然说这个 K 线是在这个120天以下了，但是这个MACD 还并没有完全压下去呢。所以说还会有反复的，所以说这也是为什么，指数那边肯定还会有震荡。那么，如果说压到0轴附近了，那可能要停顿一下，等待是不是再次想让它冲一下，还是说直接能压下去？那可能就到了这个美联储的利率决议，还有这些大的财报，这公司的财报也能够或者其他的突发事件吧，因为现在。下周还有就是，特朗普要去亚洲，可能要跟中国进行谈判了，对吧？还有访问其他国家，那么看看特朗普会不会再有一些这个大的新闻弄出来，对吧？还有就是俄乌战争也都在进行之中嘛，就是地缘政治也不平静，看看有没有其他的事情来刺激这个 VIX 继续，因为它现在并没有被压下去，所以说代表着可能还有其他事件在进行之中。所以说我们需要关注一下，看一下这个以太币。那么以太币在上周我们分析的时候，从这个最高点下来，它是有一个中枢非常清晰的一个结构。那么还有一个位置就是4012，4012是什么呢？就是这个进入段跟离开段比较是一个等比例的位置。现在尝试过上冲，但是又被压回来了，现在刚好在4012以下。这里其实是有中枢的，我们可以看一下。然后它其实也是一个中阴段，4小时。很清晰的一个中枢，对吧？这个中枢现在明显是你发现它的高点每次反弹都没有突破前面的高点，所以说是慢慢偏弱，然后也是一个三角形收缩整理也可以，你说它是一个收缩整理的也可以，对吧？看它整理到尾端的时候，是不是要选方向，往上还是往下？在这个没有突破之前，就是一个中枢震荡，这是这个以太币。如果说它这个4027、4012不能够上去的话，往下走的话，那这个就可能不背驰了，你就要小心了。可能先踩一下200天，在哪儿？3200附近，踩到200天弹一下，然后不能回到这个中枢，反而形成了一个3脉，然后就可能往下走了，那就风险就更大了，对吧？所以说一旦回不去4012，
或者说离这个402比较远的时候，到了3600了，你就要做多，你就要谨慎了，因为它不背驰了。这个它完全是可以一个 A 中枢生长，然后走一个 B 段，再生长一个 B 中枢，然后再打一个低点，才有可能这个整个的结束，对吧？所以说，一旦脱离了背驰的时候，就是说一旦这段不背驰的时候，你要非常小心。然后再看一下这个，比特币。那么比特币的话，比这个以太币稍微能强一点。那么强在哪儿呢？就是这个，从最高点下来之后，这也回落成一笔了，它反而是踩到了200天和120天，在这之间呢。这个反弹就最近这段的反弹，从103,516到114,082，这个反弹反而可以当成一笔用了，刚好在这个两根 K 线之间，我们看裸 K，对吧？这个低点和这个低点刚好是在这个两根均线之间，120天和200天之间。然后它这里是有两根包含关系的，经过包含处理的话，它是只有4根，但是因为它是日线上嘛，你可以先当一笔用，它这个是够一笔的。我们可以看一下它的更小周期，它跟以太币的区别就是上面是有一个 A 中枢，大 A 中枢，以太币那是没有大 A 中枢，是直接现在以太币在这儿呢 A，那么现在比特币的话已经到 B 了，大 B 了，所以说它这里如果说再打一个低点，完全可以结束了。它的调整明显抵抗性，尤其是在这里有一个 A 中枢，比这个以太币抵抗性要强。毕竟这个比特币才是虚拟币的老大嘛，对吧？它开始下跌的时候，大家就会有进场买，不像那个以太币那边相对的差一点。那么它这里已经整出来一个中枢来了，那么看它也是一样，它其实也是一个收缩整理的一个中枢。看看这个美联储的这个利率决议能不能够让它选择方向。没有方向之前，你就做中枢震荡就好了。这是这个比特币。然后我们看这个英伟达，在周五直播的时候，我们好像没有分析英伟达。英伟达我们当时说结构非常清晰，就是一个日线的最后这么一个中枢的中枢震荡。当时我们上周分析的时候应该在这个位置吧？我说当时就盯着这个177.29，因为当时它这里回落是不够一笔的，因为它是，如果说你因为最高点在这里195.62，这个回落只有4根 K 线，你只有跌破177.29，这个回落才够一笔。那么它在这里一直横了好几天，一直选择没有跌破，直到10月22号这天最低点176.76，刚好是跌破了177.29。当时我就在盯着这个位置呢。它跌破这个位置之后，我一看，哎，又是中枢的中轨。我们这里很早就画出来这个中枢中轨了，看到没有？所以说呀，你有这些辅助判断的工具是非常好用的。它跌破这个位置，明显就是回落够一笔了，然后又到了中枢的中轨的位置，又开始往上走，你肯定要做多呀，对不对？因为我们知道中枢中轨就是用来辅助帮助我们判断多空强弱的。你只有跌破中轨，才能说你空头强。你连中轨都跌不破，你怎么可能强呢？对不对？所以说就很容易抓到这个反折转折的这个位置。那么现在又回来了，看它是不是这个反弹，是不是要再次突破195呢？但是这个英伟达财报啊，每次都特别晚，它是在11月19号才出财报呢，还是比较晚的。那么看它出财报之前能不能够再次突破195，还是说不能够突破？你可以利用这个黄金分割的这个线，是不是到这个188这个位置，甚至是直接就，因为它离这个已经没有多少空间了嘛，对吧？它完全可以再次突破，然后给一个3买之后出现一个盘整背驰，结束整个的这波上涨，对吧？所以说看它怎么选，就是这个英伟达。然后这个 Palantir 的话，我们当时也是上周我也是说一直盯着一个位置，现在我们看的周期是日线。从188.2这个回落呀，之前有过一个最低点170.78，我说只有跌破170.78，它这里是出现过顶分型的，出现一个非常强的顶分型，只有跌破这个最低的位置，才能够证明这里是回落够一笔的，对吧？那么它在这里也是一直横，一直横，一直横了2周吧，起码得。前面是有过一次接近跌破它170点多少，170.82，刚好没跌破，然后又回去了。然后呢，直到10月22号周三，169.42
也是跌破了这个位置，对吧？你如果说盯着这个位置的话，你发现跌破它了，回落够一笔了，但是向下的动能又没有，开始往回走，你肯定要做多呀，对不对？这都是很简单的一个判断。那么因为这里是构成中枢了，它完全是可以，这是一个结构买点的位置，可以继续往上走，而且这个 MACD 什么的都是很强势的一个表达，连零轴都没碰到呢，对不对？所以说，想要抓拐点其实并不难，你知道看什么位置，然后继续等着就好了。这是这个 Palantir，然后我们再看几个这个其他动能比较强的或大家关注度比较高的，一个是英特尔，英特尔的话也是大周期上，现在看的周期是月线，因为月线上它这里有一个大中枢，它这个反弹我们之前是测过这个黄金分割的，0.618在38.44，那么这个本月的话，还有一个就是比较有意思的位置，就是这个120天120月均线，在月线的话就是120月，120月均线的这个价格在41.12，那么最高点，哈哈，121月均线的价格在41.12，然后这个周五的最高点，因为周五是出了财报嘛，它是周四出的财报，然后这个周五出了这个高开低走，也在41.12。你如果说知道这个月线的120月均线在41.12，哇塞，它这个刚好是就是顶在这个位置，一分不差的到了那个位置。所以说呀，你说这帮机构，他们就是用这些均线呢、黄金分割呀来做他们的这个机器人交易。所以说，你一旦知道这个位置，你肯定不会追在这个位置，反而会去卖去，甚至去做空，尝试去做空它，对吧？所以说，这个月线上41.12，也就是120月均线。那么现在这个月线上还没有出现顶分型，你说它能不能继续突破这个？完全可以啊，对吧？那看它是不是要调一下，它的小周期是不是要调一下，再那个蓄能之后，看它能不能够再上去。看一下次级别，17.67这段的话，日线上还是一笔，这个周线呢，现在看的是周线上还是一笔，那么日线上结构就很丰富了。从这个17.76，我们把这里断开，就只看它右侧这些，一个中枢，然后开始离开。我们当时开始关注它的时候，其实在这里，也有一些朋友在频道里面这个直播的时候问，对吧？那么我们当时说，哎，这个小周期的次级别的这个中枢啊，刚好在中枢上方，而且吧，离中枢上方还有一段距离。当时我们还测过，大概测一下的话，是10%的一个空间在这里，对吧？你不能够紧贴着这个中枢，如果说紧贴着中枢的话，就很容易回来。它在这里其实就有人知道，这个当时应该是英伟达要注资，好像是上去的话，好像是说是美联储这个美国政府要这个，要给他资助，这个上去的话是英伟达注资，对吧？所以说，在这个位置的时候，应该是有消息，或者说内部人员、消息灵通人士已经知道了。那么后来就是一个大的消息刺激又上去了。那么在之后的话，大家就知道了。我觉得，一些产友给他总结的非常这个精辟，叫奉旨乞讨，对吧？他现在是美国政府资助的那个对象，所以说他以这种方式来找其他公司来合作，也是可以理解的。那么现在呢，结构上、日线上，这里是有过一些回落，但是都不够比。所以针对这个中枢，下面这个中枢没有出现过300，需要首先出现一次回落，那你也可以测一下。那就这个回落就比较深了，可能不到这里就直接往上弹都可以的。所以说你要利用它次级别，这里是有中枢的，可能到了这个位置，然后36附近开始继续往上走，那这就是300。好的，这是这个英特尔。来看一下这个 CRWV，这个也是跟那个，它是应该给这个服务器做制冷的，也是英伟达投资的，英伟达亲儿子，对吧？很多公司、很多朋友对它关注度也比较高。那么周线上，一笔上，一笔下，一笔上，3笔。现在这个第3笔，就是这个要形成中枢的这笔还没有形成，但是已经有了这个周的顶分型了。然后我们继续看，但是呢，
形成周的顶分型，并不代表100%要回落一笔，它完全也是可以前面这一笔没结束嘛，对吧？所以你要观察两个方向。那么日线上从这个84.4，就是一笔上一笔下，现在那完全是可以再次打一个高点，3笔出现背驰了，那么也就构成了这个其实就是周线那一笔的延伸，对吧？如果说上去了不能够突破前面的，直接在这里做中枢下来，以这种方式来构成周线那笔回落也是可以的，对吧？这都行，看他怎么选。那么现在这个是反弹强度还是比较大的，又在0轴以上，如果说能收起来 MACD，就看它这笔反弹，你也可以测一下，看看能不能够到138.29之上，对吧？到这上的话就有希望微转。如果说只是到这个位置了，那看它是不是要在这里做中枢，做完中枢之后，它看它是往上选还是往下选，都可以的。先看这一笔是不是先能够上来，最好是要突破这个138.29，突破它的话就有希望再次突破153，这样的话就会有一个日线的一个盘整背驰。这是这个 CRWV。再看一个，最后一个这个Circle Internet Group，这是做这个发行这个虚拟币的那个稳定币的，对吧？但是呢，它是稳定币发行商的第2大发行商，第1大是 Tether， 但是它 Tether 并没有上市。那么它这个结构其实比较简单了，现在从这个298下来之后呢，这是进入段第一个 A 中枢，然后再次下来，然后在这里开始做第2个中枢了。但是呢，这个第2个中枢并没有再打高点，再打低点。你如果说再次跌破108的话，那就意味着是一个这个，但是它的高低点是有接触的，说明这个是一个扩张的一个升级中枢。如果说要打低点的话，也可以是什么呢？也可以是从108这里断开，这是一个大周期上的话是一笔上一笔下一笔上是这样走，也可以的，就是在周线上，对吧？周线上是可以一笔上一笔下，然后在这里没结束，就是周线上这一笔没结束，可以继续往上走。也就是说，以108作为分割点，那么前面这里就结束了。我现在在这里做中枢呢，然后看这里能不能够上去。它这个 MACD 是现在有这个表达的迹象。如果说能够下周，如果说快速的突破159.49，甚至是不背驰的这种，我们可以比较一下。如果说能够快速突破什么呢？突破162.18，如果说能够站上这个，说明不背驰了，那就基本上就是要走反向，就是从108这里要走一个走势类型出来，甚至突破什么186了，然后在这里再做第2个中枢，这样的话就会构成周线上的那笔向上的一笔，对吧？所以说这就是这个你要关注什么，而且这个只要MACD 能够保持这种状态，甚至到0轴以上的话，那基本上这里肯定要给出一笔来。那不论这一笔是要在这里挣多少笔出来，还是说直接上去，那这个不知道，这个是需要后期跟踪的。好的，今天我们就到这里了，再见。